长篇玄幻小说《万古至尊》，作者太医生水。在唐杰被震飞的时候，他身上一件战甲自动的显出护体，但还是被李云霄的拳风震灭防御轰得重伤不起。凭借肉身之力竟然可以一拳破碎战甲的防御，所有大妖都是心中一紧，这种拳劲强度就算他们妖族之人也极少能够达到，除非是那些专修体术的妖族才有可能以自己的肉身为兵器破敌兵甲。不能让他死了，伤看着倒在远处的唐杰脸色沉了下来。离瞬间就冲了上去，对于治疗他最为在行，但却发现全身元气都提不起来，只能在棋盘的网格线上奔跑。哼，李云霄冷哼了一声，双腿朝着唐杰的方向一蹬，就跃起了十多米高，如同大鸟凌空飞驰而下。李，小心！雨的声音传来，就看到他的伪光剑脱手而出，当作匕首投掷而来，寒气点点，速度极快地射向李云霄。他自己更是大吼一声，身体膨胀起来，露出了强大的肌肉，也一跃而起，咆哮着冲了上去。论肉身之强大，他丝毫不在李云霄之下，而且凝聚祖脉之后更是远远地强过了李云霄。这奇异的空间竟然压制了元力，那么只能拼肉身了。嗖！那伪光剑虽然锋利，但压制了气运之后也不过是普通的利器而已。李云霄冷笑一声，就一掌抓下。他的至强霸体已经练到了巅峰之境，天下万兵难伤，一下就反将宝剑抓在了手中，大笑起来。嘿嘿，鱼，谢谢你的剑，感觉还真不错。李云霄抓着伪光剑，意气风发的就朝冲过来的雨刺了过去。虽然没有剑芒，也没有元气，但李云霄剑意之高远在这些人之上。那看似平常无奇的一剑，却似乎涵盖了雨的全身窍穴，避无可避。雨心中一惊，这李云霄果然是妖孽异常，今日绝不能再留了。他眼中杀气四起，对着那剑芒直接一拳就轰了过去。对方的剑意再高，也不过是没有气运的玄气，仅仅凭借剑锋之力根本不可能伤他。就在雨以为铁定压制对方的时候，一道剧痛从手中传了过来，自己的拳头竟然被那一剑刺入了半寸之多。怎么会这样？雨忍住剧痛，内心更是惊起了滔天巨浪。他的肉身之强，就算李云霄元气没有被压制，四星武宗的修为动用九阶玄气都未必能伤得了自己，何况对方也根本运用不了元气。随着雨的一声惨叫，那些大妖也个个瞳孔骤缩，骇然而望。他们的想法和雨一模一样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这个时候，离已经跑到了唐杰的身边，查探了一下他的伤势，发现无碍后松了口气，随手拾起他身侧的朱雀刀朝雨扔了过去，大喝一道：雨，接着！雨强忍着剧痛，左手提刀，双目当中通红不已，大吼着就朝李云霄斩了过去。有朱雀刀在手，加上他的力量，定然可以斩杀李云霄。哪怕对方手中拿的是自己的九阶玄气，也顾不得吝惜了，施展出全部的力量斩下。以为无法动用元气，我就杀不了你们？李云霄冷笑了一声，北光剑挥动起来，在空中以一种奇怪的姿势舞着，看似非常不和谐，但却有一种奇异的力量随着每一剑的舞动而流淌开来。砰！两剑九阶玄气相互撞击之下，雨只觉得一股强大的力量从朱雀刀上传了过来，震得他连连后退，而且朱雀刀上出现了一道口子。他惊恐的失声说道：这不仅仅是肉身之力，你到底动用了什么力量？圣级！
远处的叶凡大吃一惊，狂喜地喊道：原来圣技在这里还可以用。李云霄施展的正是圣火殿的凝练规则之法，这里虽然无法动用元气，但天地规则是一种比单纯的力量还要高的存在。在他施展出叶南天的那种秘法之后，每一招之中依然蕴含着一定的规则，破雨的纯粹肉身防御易如反掌。叶凡大喜道：既然圣技可以用，大家一起上，杀光这些大妖。他大喝一声，就取出一把剑冲了上去。自从进入妖园之后，他们圣火殿之人就觉得一直窝囊无比，各种大小战斗当中都是帮不上忙，最多也是当当替补，内心早就窝着一口憋屈的气。这一下发现自己宗门的圣技大放光芒，在所有人力量都被压制的情况下还能施展出来，凝聚天地之力，个个都是激动的热血沸腾，一下子士气高涨，吼着就冲了上去。每个人都施展出那种古怪的动作，一下子奇异的力量就开始流淌起来。商等人都是脸色凝重，他们对这种规则之力自然不会陌生，但不明白的是，这些蝼蚁一样的存在怎么可以凝练规则？唯一欣慰的是，那些规则之力孱弱无比，若是在平时他们随便一招就能够破掉，但此刻却成了致命的优势。李云霄见雨大为受伤，眼中也闪烁出寸寸杀气，双腿猛地一蹬，身体化作一支利剑崩射而出，手中的伟光剑带着犀利的剑锋划过长空，直刺而去。雨先生也在他的必杀名单之中，两人都是下了要对方必死的决心。雨先生双眸凝重无比，但是也没有慌乱，双脚猛地往棋盘线上一踩，施展出千斤坠的功法，将身体稳住。他的肉身力量在李云霄之上，即便对方可以凝练一丝天地规则，也绝不可能压得住他，只要沉下气来，依然可以反败为胜，斩杀对手。砰！朱雀刀迎上了伟光剑，再次撞击在一起。雨的左手猛然间再次膨胀起来，一丝丝淡红色的血管在手臂上浮现，给人一种澎湃的力量之感。这一下反倒是李云霄浑身一震，被雨先生的力气压制住，连连后退。李云霄脸色阴沉，手腕再舞出个剑花，直接朝雨先生的眼眸刺去。他的优势就在于规则以及剑道的领悟，雨先生的优势便是强大的肉身和力量上的压制。他朱雀刀提起一挡，再次震出火花来。这两个人都是心性坚韧之辈，一招之后再次厮杀到了一起。两柄九阶玄器不断地斩出缺口，但是没有人心疼，眼里只有杀死对方的决心。这个时候，圣火殿的七人一起冲了上去，分散着朝商几人杀了过去。符将一直提着的宇文敖扔在了地上，取出战斧踏步上前。他也是力量型的妖族，眼前这些人虽然也能凝练规则，但似乎比李云霄也差得太多了，而且肉身在他眼里更是不堪一击。玄花斧，斧影直接横扫而出，带着霸道的劲风斩入人群当中，要杀戮一片。吼！陶罐不知道从哪儿弄来了一柄大锤，往那斧上轰了过去。砰！那斧头上传来的巨大力量直接将他大锤震开，双手一阵发麻，但是让他满心鼓舞的是竟然给挡下来了。他施展圣技之后竟然接下了对方九阶玄器一斩，虽然此时情况不同，但是也给了他无穷的信心和欣喜，大吼着举起铜锤轰了过去。福的脸色难看至极，他发现自己还是小看了这些人的圣技，这种规则之力虽然淡薄，但还是极大的压制了自己的静气。见陶罐一人就可以独占符，
其余之人则是冲向商而去。沈峰面色微微一变，他口中发出一连串的古怪鸟语，似乎在和九翅灵蛇鸟对话。九翅灵蛇鸟发出了几声尖叫，在空中盘旋一下，就飞冲而上，朝着圣火殿众人抓去。这可是八阶妖兽，肉身之强还在李云霄和雨之上，手中的利爪更是堪比玄器，足以劈山裂石。凌空一击之下，立即有名圣火殿的弟子手中的玄兵直接震断，人也吐血飞出。远处的李云霄脸色一沉，猛然说道：郑少天，看看你的魂奴能否放出来。噬魂幡虽然是玄器，但魂奴可是一种魂体，属于奇异的力量，未必会受桎梏。张少天此刻和李云霄是一条船上的，当即二话不说就高举起噬魂幡在空中展开，里面的阴冷之气似乎受到了压制，但是那金色魂奴却是慢慢的从里面飞了出来，露出贪婪之色。果然可以，张少天也是一喜，冷然指挥着魂奴冲了上去，最先就朝着最为棘手的九翅灵蛇鸟抓去。九翅灵蛇鸟飞快地扇动翅膀往后退去，那魂奴他全盛之时都不是敌手，何况现在被压制住了妖气，只剩下肉身之力，对战起来还不直接被对方抽了魂魄。到了他这个程度的妖兽都会有一定的灵智，知道趋利避害。魂奴则是欢快地在空中飞着，追赶那九翅灵蛇鸟，口水不断地流了下来，跟开了闸门的水坝一样。整个棋盘网格线上所有人都几乎乱成了一团，各自厮杀起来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两道陌生的人影突然无声无息地出现在空间当中，但是身上那恐怖的气息散开，却是猛然压在所有人的心头，一下子全部驻守停了下来。那两人也是突然出现，似乎觉得非常的意外和惊诧，脸上惊愕地看着一切。张少天脸色大变，失声道：万星谷的人。这两个人正是车旭瑶和封毅，他们一进入空间之后，所有人一下子惊觉起来，纷纷停下手中的战斗，朝身后退开。